还没走啊？是啊。如果四 S 店通知了，记得把车开回来。你敢让我开？给你练练手，那都是生活必备技能。以后逃命的时候跑得快点。知道了、嗯。我走了。梁木泽，关于转业的事儿。 我算你半个战友。我知道那身军装，对你而言意味着什么。人这一辈子，赚多少钱，住什么样的房子，开什么样的车，那都是做给别人看的。只有一件事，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，是做给自己看的。忠于内心太难了，可能是我们这一生都要学习的功课。 我也才刚刚入门，所以抱歉，给不了你太多的建议。但是我想说，杨队长的决定总是对的，我相信。杨泽，这里是医院。之前你问我。 有没有什么人的习惯，活在了我的生命中？你说没有啊？当时是没有。现在我想告诉你，我在学着吃榴莲，学着做汤的时候不放盐。我习惯了你的口味。我记着你说的，味的上面才是心。我不想跟你扯平了，夏医生。如果你一定要扯平的话，下次见面，你再讨回来。 你这是在表白吗？你会答应吗？我还有工作，我先去忙了。 如果那个意外让你觉得我很重要的话，你很重要。但不是因为那场意外，是我一直想对你说的话。我也喜欢你，梁木泽。虽然你毒舌傲娇，说话不服软，但是你聪明正直，让我很有安全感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，你的脸是长得真好看。谢谢。啊，尤其是你笑起来的时候。 就像你做的甜点一样，不常有，但是每一次都充满了温度。和你这样子的男人同居在一个屋檐下，时间久了，我的心里自然就会冒出很多的粉红色的泡泡，就感觉自己像偶像剧里的女主角一样，甚至幻想过很多次我们两个假戏真做在一起的时刻。是吗？是。尤其是昨天，你第一次吻我。 是我所有幻想的巅峰。如果当时你跟我表白的话，我会毫不犹豫的点头答应。但是现在，我知道你要移防了。坦白讲，我讨厌分别，讨厌被别人甩在身后的感觉，因为离得太远了，真的就再也找不回来了。或许你觉得我的这些顾虑有一些矫情。 但是这就是我这一刻最真实的想法。我需要时间，梁慕泽，我得好好想一想，确定我有这样的勇气来面对这样一段关系，可以吗？你慢慢想，我等你。 我交换所有，早已托付了以后，你的心就是我定居的王国。两个人共用一生的梦，两个人共用一生，绝对不行。 我跟你说，我见过太多异地夫妻了，幸福美满少之又少。异地恋,恋,恋不仅考验时间、金钱，更重要的是考验人性和毅力。哎，我们在工作上已经奋斗的够辛苦了，为什么要在感情上也给自己选择一个二的模式呢？伴侣，伴侣，如果不能陪伴，算什么伴侣啊？精神上的陪伴也可以吧？精神？ 你靠精神孕育下一代啊？<coughs> 这缺个话音，标注一下。好，别傻了，妞。如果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嗯、那么丧偶式婚姻就是十八层地狱。嗯嗯